各位亲爱朋友，主内弟兄姊妹，大家好。今日我哋要继续喺主日学第四讲，初一及至十灾与末世预言第二节。我哋先嚟睇一睇啦。圣经话咧：你们如果信摩西，也必信我，因为他书上有指着我写的话。 你们若不信他的书，怎能信我的话呢？这就是耶稣所讲嘅，讲到咧摩西咧同佢系息息相关。摩西有讲到好多关于耶稣嘅预言，咪指着我写的话，关于耶稣嘅预言。咁如果你唔信他的书，如果唔信摩西，唔信摩西所写嘅书，怎能信我的说话呢？点样信耶稣呢？同样嘅，如果我哋 唔相信摩西所写嘅五经，由初埃及记开始，我哋睇到一啲嘅事迹同佢息息相关嘅，佢嘅出世啊，佢嘅经历。咁如果你唔相信佢，唔相信初埃及记所写嘅呢啲嘅历史，咁啊点样信耶稣嘅说话？又点样信呢个末世嘅预言呢？系咪啊？咁呢个就系我哋 上一讲里边咧都提出咗一啲嘅考古嘅证据，但只系一部分。今日我哋要继续嚟思想呢个问题。咁我哋依家咧就嚟睇下啦，当今嘅著名嘅中东嘅考古学家、学者，甚至乎拉比啊，呢啲好出名嘅学府嘅学者，佢哋都否定圣经初埃及记嘅真实性。 佢哋话呢啲系神话嚟噶，而且咧有啲学者咧，仲系咧喺以色列嘅考古嘅专家啊、权威啊，有啲系喺神学院教神学噶啊呢啲教授专家，点解佢哋会话《圣经初埃及记》咧？ 系一个嘅故事神话，唔系一个历史嘅事实咧。问题嘅关键咧就系圣经嘅初埃及记，就系咧俾人咧将佢嘅时间嘅定位定咗喺公元前1250年呢个时候咧。对翻埃及历史咧，原来埃及历史里边咧有一个好出名嘅 法老王叫南塞（Ramses），咁Ramses II，即系南塞二世。如果你去到今日嘅埃及，喺开罗嗰啲嘅博物馆、一啲嘅神庙，你会见到有好多关于南塞（Ramses）嘅一啲嘅事迹。所以咧，好快脆啲人咧就会咧将圣经里边初埃及记摩西 初埃及嘅呢个事情咧，就时间点发生嘅呢个事咧，就同南塞 Ramses 咧二世咧系啦对上，话呢一个初埃及记所发生嘅事，就系同呢个法老南塞啦，摩西同佢咧对抗啦。咁于是咧，我哋睇到荷里活啦，嗱呢个系查尔顿·休斯顿啦吓，嗰阵时十诫（Ten Commandments） 哇！真系攞咗好多金像奖噶噃啊！咁咩你呢个当时嘅呢一个法老王，哇，好英武噶喎，就按照呢一个法老王南塞二世嚟拍嘅时间点系1250年，咁就因为系咁样样咧，大部分好多圣经学者都系认为啊，好似好啱喎。 咁咧就出现一个大问题啦。点解咧？因为咧，你走去埃及嘅考古喺第19王朝南塞二世嘅时期咧，系冇任何有关于初埃及记嘅考古证据嘅。如果你咧将呢个时间点摆咗喺1250年公元前，摆咗喺南塞嘅时候，哇！摩西当时所面对嗰个法老就系南塞二世啦。咁结果咧，你去到中东，去到埃及， 你喺南塞嘅嗰啲嘅考古事迹里边咧，系揾唔到任何
关于出埃及记的记录的。好啦，咁我哋咧就嚟睇下埃及嘅呢个好出名嘅啊 Karnak 神庙。喺呢个 Karnak 神庙咧，好多嘅嗰啲嘅墙上边咧就刻咗好多文字，有啲系图，有啲系文。咁我哋睇到呢度咧就有两个区，一个咧就系法老撒提一世。左边在个墙上面呢有迦南的一些事迹，有希提黑人的一些事迹啊。咁呢就在右边呢边呢就是南塞二世啦，头先讲的。南塞二世这个法老王的事迹呢就呢是在这个墙壁那里呢是有记载的。咁呢一度呢就出现了一些地名，有以撒格伦啦，有加撒啦，有阴龙啦，更加紧要有咩呢？有以色列出现喎，有喎。咁所以呢我哋喺呢个以撒各墙嗰度呢係可以揾到呢关于以色列嘅名㗎。咁所以我哋需要呢进一步呢嚟考察到底发生咩事。虽然冇出埃及记嘅嗰啲嘅事迹，但係出现咗呢个以色列嘅名嘅时候呢，我哋必须要你解读呢个墙上面到底讲咗啲乜嘢。好啦，咁我哋将呢个墙上面嘅呢个图啊同埋文啊放大啊。咁我哋睇到呢度呢有好多嘅王嘅名。有150个名係法老王啊征服咗好多地方，然后将嗰啲人呢就记载落嚟，有150个名单。咁呢就點樣可以解讀咗呢啲嘅牆上面所畫嘅圖同埋寫嘅埃及文呢？咁最緊要呢就係呢雙伯良啦 ,Champollion。呢一個嘅 Champollion 呢，佢呢喺122年就破解咗呢一塊石碑。呢、這個石碑呢係好出名嘅，叫呢羅塞塔石碑啊 ,Rosetta Stone。咁呢个嘅石碑有啲咩出名呢？呢、这个石碑呢上面呢有三种文字，係希利文、通俗嘅埃及文同埋呢古埃及嘅象形文字。咁呢一块石碑呢係喺公元前196年呢就发现嘅。咁咧就咧系当时咧法老波勒密五世嘅一个诏书上面咧讲咗一啲嘅事情，而咧呢一个嘅商伯良咧，商伯良佢好叻，好聪明，咁咧佢喺122年咧就破解咗借咗希利文啦，通咗埃及文啦，然后咧就解咗呢一个好难解。所以呢是几千年呢已经失传咗啦，已经冇人再知道呢喺呢啲嘅坟墓啊或者喺呢神庙嘅墙上面嘅嗰啲埃及文字象形文字。咁就俾佢解开咗啦。咁所以呢佢解开咗之后呢，咁就好快脆呢就嚟到呢一个嘅埃及神庙，喺个墙上面嚟睇呢啲嘅名单。咁佢就有睇到一个名啦，佢就解啦，佢话呢其中一个呢呢、这个呢就係犹大啊。咁呢就呢係咁佢睇个文呢佢就解啦，佢话呢圣经里面呢列王记上14:25嗰度记载到呢罗波安王第五年嘅时候呢，埃及王法老王啊嗰度呢有法老王嘅名叫示撒Shishak。那示撒呢就上耶路撒冷来攻打。咁所以呢佢就睇到呢度呢喺呢个埃及神庙呢又有一个埃及王呢，法老王呢系第22王朝嘅。佢个名呢叫呢苏珊克。咁个名呢同呢 Shishak 呢Shishak 呢好似。咁然后呢佢就解啦，嗱呢一个呢一定呢
係猶大啦。咁咧就係咧，將呢一個嘅列王記上十四章廿五節嘅經文，就對上喺呢一個牆上邊嘅呢個埃及文字。咁咧就提出咧，原來咧聖經裏面所記載嘅呢個法老王喺羅波安第五年嘅嗰呢個埃及嘅法老王。事實咧，就係呢一個神廟上邊嘅呢一個第二十二王朝嘅書生夏娃老啦。嗱，咁樣嘅情況有咩結果咧？咁樣情況咧，就可以咧就向前推咯，係咪？就去推算到咧摩西嘅時代到底係邊一個法老啦？根據呢個埃及嘅法老王朝嘅朝代嘅嗰啲名單啦，嗰啲家譜啦，我只要揾到。啊！《列王記》裏邊嘅嗰個法老嘅名啊，喺呢一個嘅名單上邊係指邊一件物，將佢對上嘅時候，咪可以有一個點啦，係咪？有一個時間點啦，咁啊可以翻上去對，咁一路對上去咧，就可以數到咧，到底呢一個嘅法老所面對嘅啊摩西嘅時候嘅嗰個法老係邊一個，係咩年代啊？甚至乎可以推算到咧，約瑟。佢做宰相嘅时候，嗰、那个法老系边一位啊？系咪咁讲啊？咁但系咧，我哋呢度要解释咧，就系话咧，虽然咧呢个上铺人咧，啊上铺梁啦，好聪明，好叻，佢咧系啊解咗呢一个嘅埃及文字嘅庄严文字嘅密码，但系佢热心过头，咁佢咁样解嘅时候咧，呢、这个书商同书商咧，其实唔系同一个法老嚟嘅。所以因为他这样的情况之下，推算就出现了我们对初埃及记的法老误解了，找错了。所以我们看到呢，我们怎样能够将这个关键的问题扭转过来呢？就有一个的、导演、拍了一套的戏叫做呢、The Pattern of Evidence，咁佢咧系啊，叫 Timothy Mahoney。咁佢咧就咧走访中东、埃及、以色列。佢又系又访问咗呢啲嘅考古专家，当今好出名嘅啊一啲考古嘅权威。咁啊，佢咧就啊好有勇气嘅，甚至乎知道呢啲咧有啲好多系唔信圣经嘅。唔相信啊摩西嘅事迹嘅，佢都去咧走去采访，而咧佢又揾咗一个嘅古埃及文嘅专家，呢、这个咧系 David Rowe 啊罗大卫，咁佢本嚟都系一个咧怀疑者噶，但咧佢请佢跟佢去到埃及，去到呢一啲嘅啊考古嘅地方，到处咧去采访去研究，咁啊佢咧。就为我们提供了很重要的资料。咁佢指出呢，呢一个嘅商伯良呢係解错咗。佢话呢，原来呢一个呢唔係犹大。呢一个呢係以色列。因为我哋知道呢，喺所罗门之后呢，由以色列个国呢就分裂咗，变成北国南国。北国叫以色列，南国叫犹大，啊，即系以色列咧分南国犹大，北国以色列。但佢话咧，商伯良咧，佢解呢个咧解成犹大，但系咧呢一个嘅罗大卫咧，佢根据周围啲名单，啊，譬如佢揾到前面呢一个阿鲁纳，咁啊揾阿鲁纳，咁啊佢由一到六十五呢一个啊排列啦，每一个咧佢都可以解读，解读咗之后咧可以揾到啲地名。找了地名出来，我们发现了原来这个的法老王不是事实，这个法老王他所攻打的地方不是犹大，是北国以色列。所以他就说这个神庙上面所记载的法老王不是事实，因为所有的城市都是围绕以色列的北边，而且绕过这个犹大城市的。
咁呢个好重要嘅观察同埋发现啦。然后咧，佢又继续嘅嚟解读呢个庙上边咧呢墙各个方面嘅一啲嘅文字。咁咧，佢咧就发现咧，原来咧呢个墙上边嘅咁威猛嘅、咁叻嘅呢一个嘅法老王咧，就系南塞二世啦。而且咧，佢喺呢度咧系攻胜咗以色列。然后呢他又在另外一个泥板上面呢他又找到呢埃及和黑人的一个和平契约上面呢找到呢这个事实的名称就不是这个墙上面的。那这一个的泥板呢上面呢是这一个的公元前1259年呢以契形文字记载了埃及人和黑人一个和平条约，依家咧就喺土耳其嘅伊斯坦堡啦。咁啊，揾到呢一块泥板，咁呢块泥板咧，系记载咧南塞二世同呢个黑人咧签嘅一个和平条约。但系咧，佢喺呢个文字上面咧揾到咧南塞嘅另外一个名就系示撒。咁啊，佢对到咧，原来圣经里边所记载嘅嗰个法老王示撒。咁其实呢係法老王南塞。好啦，咁呢我哋睇到呢德国柏林嘅博物馆呢仲有一块嘅一个石刻。咁一个呢石刻一个底座嘅石刻呢上面呢係记载咗呢三个名係被掳嘅。咁三个被掳嘅名呢咁啊，呢个唔系容易咁样睇啦。我哋睇到呢度咧，咁啊，原来咧呢一个咧系坏咗，有一半咧系睇唔清楚嘅咧。呢个就系以色列王啊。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将呢啲位置一对，同神庙上边嘅啊呢度所讲嗰啲地名咁一对咧，将呢两个文献我哋一对嘅时候咧，排一个表啊。咁然后呢就又喺埃及搵到另外一个石碑啊叫做呢麦伦普塔。麦伦普塔石碑呢上面呢又有以色列名。上一堂我哋都提过呢一个石碑㗎啦。咁呢就呢係南塞嘅仔南塞二世嘅仔。咁呢佢呢都做咗法老咗咗命人呢立咗呢一个石碑嚟记录呢1213年到1203年期间呢曾经攻打了利比亚和迦南人，而呢当中提到呢以色列都被消灭了。啊，那这块石碑呢，那是William Matthew Flinders Petrie 在1896年发现的，那么入面呢是很难得的有以色列的名字在这里。那就解读这个石碑的重要意思呢，其实呢都是讲紧这个的王南塞怎样打不同的地方将这些地方是消灭了。最后呢就说以色列荒凉这是以色列。看到以色列的时候就说以色列荒凉他的后代也灭亡了。好啦，那我们将这个的麦伦普塔克石碑和这个柏林的这个底座石刻，那我们一对的时候呢地点都对啱了。迦南已经被俘虏了，对迦南，以撒各伦 ，Ashkelon 被征服了，呢度又讲以撒各伦啊，咁啊呢度多一个加撒被攻塔了，仲有一个亚洛安不存在了，又以色列呢度话荒废了，不再有后代，呢度讲以色列都被掳啦，咁所以呢根据呢一个嘅罗大卫 David Rowe 咧佢嘅发言。可以讲出一件事，就是说呢南塞这个法老王呢不是和摩西出埃及的时候的那个法老王，是以之后的了，是以色列已经成立国家了，有以色列国了，然后呢就被这个南塞呢去攻打了，打败了以色列了。所以呢我们就来到一个大家好争论性嘅问题，以摩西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到底系边一年？
到底我哋系要由呢一个嘅石碑，由呢啲考古嘅发现嚟，由呢啲法老嘅年份，然后咧定咗呢啲年代，再嚟睇圣经，然后发现圣经唔啱嘅，啊将圣经咧夹硬塞落去咧呢、这个啊埃及嘅历史咧，还是我哋翻转头，应该系以圣经为主，以圣经所记载嘅年代时间。找到了，然后我们再去找法老，是不是？那就不会呢透过这个世俗的这些权威考古的发现来决定圣经可不可信。所以为什么今天自由派啊、新派啊、很多一些很著名的神学院啊、那些教授啊，是不信圣经的，因为他们只是信坟墓里面刮出来的东西，他们只是信呢是这些的埃及的王的年代表、啊、信一些人呢有时是读错了解错了，然后呢将时间计错了之后呢，这样就说呢圣经所讲的东西那我考古你找不到、啊、其实不是找不到，是他们解错了、啊、感谢神呢，我们呢都是有一些爱主的、啊、一些专家为我们做了努力了。刚才这个 David Rowe、啊、Timothy麦哈尼呢都是为了我们呢帮我们做了很多很重要的功夫功课和这些发现。但现在我们呢要回到圣经，我们又看看根据以上三个考古证据说明了呢，在法老、啊、埃及法老南塞二世攻打迦南之地之前呢，以色列国已经要存在了，已经成立了。如果这个法老在出埃及的时候出现的话，以色列人都还未入迦南地去建国了，是不是？那就矛盾咯。所以呢我们看到了摩西面对那个法老绝对不是南塞二世。那我如果从圣经的记载我们来计算这个时间呢，列王记上、啊、以色列人第六章第一节了，以色列人出埃及地后480年，所罗门做以色列王，第四年西弗月就是二月开工建造耶和华的殿。由这个时间呢，我们根据以色列王列王和邻国的历史记录来对照了，所罗门死于公元前930年，他做以色列王呢做了40年，然后呢所罗门呢元年的时候呢是公元前970年，他做皇帝四年的时候是公元前或者主前966年。那我们从主前966年左右，我们向前推480年嘛，这里讲480年，那我们可以计到以色列出埃及记的时候是哪一年，就是966加480就1446咯。所以我们基本上呢我们可以计到呢以色列人出埃及的年代呢就是呢1446年公元前或者1445年，最多一年的误差。那我们呢有了这个时间计到出来了，以色列出埃及的时间是公元前1446了。那以色列出埃及和进迦南的正确时间呢，我们对翻埃及王朝啦，咁咧就可以计到咧，有19王朝，19王朝就错噶，因为南塞唔系嗰个时候嘅，即系以色列人咧，如果系啊南塞二世嘅时候出埃及咧，就会去到19王朝啦。咁咧就咧，我哋咧睇到咧，按照头先嘅解法，嗰、那个南塞咧系攻打以色列嘅时候啊。咁样呢我哋可以推到呢以色列出埃及嘅时间应该就喺第13王朝。咁呢就啊约书亚呢就攻打呢个约兰、啊、迦南地呢就喺呢个王13王朝之后。咁我哋喺呢度都可以睇到呢约书亚攻打耶利哥时候呢就是公元前1400年。咁就系呢同希时代。咁中间隔咗600年之后呢，我哋睇到以列王记上16章34节又有记载呢主前800年的时候呢希伊勒呢重修这个耶利哥城，结果呢就中了约书亚的咒诅，是不是？
就是说你如果要重建立城门、立根基、立根基啊，啊，同埋立城门，一个就死长子，一个就死拉仔。咁啊，结果咧，希伊勒咧就死咗两个仔。佢唔听，啊约书亚所讲嘅一个咒诅嘅说话。咁啊喺呢个时候咧，列王记嘅时候就石器时代啦。好啦，咁我哋睇下啦，从约书亚攻打耶利哥城一啲嘅考古证据。去对到约书亚进入迦南地的时间，咁啊由佢进入迦南地的时间是同希时代，同埋佢嘅时间点，由佢嗰度咧，再向前面咧推算咧，就去推算到咧40年啦，旷野漂流就可以计到咧，啊摩西带领以色列出埃及嘅时候系边一年，同埋咧系边个法老王嘅王朝啦。咁我哋睇到咧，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嘅时候咧，攻打耶利哥城咧，咁考古嘅发现咧，真系好奇妙嘅。我哋发现呢个长围墙咧，真系咧系好伟大啊，千年古城。最早发现呢个耶利哥城嘅考古学家咧，就系1950年嘅呢个嘅女考古学家啊，呢个 Catherine 啊 ，Kenyon 啊。咁佢发现咧呢个城墙咧非常之坚固，坚固到咩情况呢？大家睇下啦，原来有两层嘅城墙，有外墙，有内墙。外墙咧好坚固，下低咧有大石，啊呢个耶利哥嘅大石喺下低。咁咧就耶利哥城咧，佢个外墙嘅里边咧仲有一个斜坡喎，斜坡系内层，内层嘅墙喎，然后再有入边啦，有屋啦。但咧就话考古发现咧呢啲墙向外倒冧啊！嗱呢度咧就倒塌嗰啲痕迹啦，好高嘅玉楼梯咧去睇啊！咁啊入咗呢个耶利哥城之后，又发现咗啲乜嘢咧？原来圣经所记载啲嘢咧好真实嘅，点解啦？因为约书亚记6:15-18讲啦，至于你们务要谨慎，不可取那灯灭之物。恐怕你们取了那当灭的物，就连累以色列的全营，使全营受咒诅。于是乎咧，众人就用火将城和其中所有的焚烧了，唯有金子、银子、铜铁的器皿都放在耶和华的殿的库中。所以咧，今日咧去到耶利哥城入边咧，你会见到咧嗰啲嘅稻谷啊，以色列人冇攞啊。啲食物攞唔好攞喎，然后咧又见到咧到处有火烧啊，啊都有火烧窿咗啊，到处都系放火烧，然后咧啲谷物咧都喺呢度喎。好啦，仲有一个好特别嘅发现咧，嗱，当约书亚攻打耶利哥嘅时候，佢咪派咗两个探子入去啊，去咗后屘去咗呢个拉合嘅屋企，系咪？咁呢个嘅呢、这个女士咧啊，咁咧就咧系啊。救咗呢两个探子，然后呢个探子都要救佢全家，就叫佢咧攞啲红布咧做记号，咁啊以色列人咧攻入去嘅时候就唔会杀佢全家嘛。嗱，考古学家咧发掘呢个耶利哥城嘅时候咧，就有一个好伟大嘅发现，好奇妙嘅事情，就系咧维利耶利哥城咧到处都冧咗，唯独咧一个角落头冇冧到。点解呢个地方咧呢、这个墙冇冧到啊？就是拉合的屋企啦，啊，咁大家睇下啦，你周围啲墙全部冧晒啦，甚至乎啊，佢里边嘅啲屋都顶都穿窿啦，但系咧，零零舍舍咧，拉合佢嗰啲邻舍咧，啊，呢度咧，我哋睇到呢啲屋顶咧系冇冧到嘅，所以呢啲都系咧证明咗圣经所记载嘅几咁奇妙啊！如果拉合屋企都冧咗啦，可能都被石头啦浸得砸死啦。咁佢嗰啲嘅啊嗰啲布条啦都冇人睇到啦，所以上帝行咗神迹，耶利哥城冧嘅时候，唯独拉合屋企冇冧到。我哋都希望啦，万一我哋咧 LA 咧洛杉矶要大地震嘅时候咧，愿上帝保守你哋各位啊，你哋屋企冇冧啊吓。愿上帝祝福拉合嘅福气都能够临到你哋身上，保守你哋平安。免受一切的灾祸。
从耶利哥城和哈索城的考古证据确定了以色列人进入迦南的时间就是铜器时代的主前1400年。我们看到呢，在哈索王见到以色列要攻打的时候，他写了一封信给周围的王约书亚记11:1，哈索王耶宾听见这事就打发人去见马敦王约伯、新伦王阿撒王。咁他写的呢封信呢，竟然呢可以找到考古的一些契形文字的书信啊，就记载的同约书亚所记载的一模一样。咁呢个呢就是哈索城啦。咁所以我哋睇到呢，由耶利哥城、哈索城、希伯伦周围迦南的城市发掘出来的考古的根据都是铜器时代，都可以证明呢约书亚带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的时候呢是公元前1400年。好啦，咁样呢我哋呢就会睇到呢，喺呢一个嘅历史图啊，一个墙呢可以对到啊，以色列人先是移民去到埃及定居，然后呢就在那里呢人口增长，咁呢个时候呢就成为咗埃及嘅中期嘅帝国时期。跟住呢几百年后佢哋做咗奴隶，然后呢就摩西起嚟带以色列人出埃及，然后喺旷野漂流40年之后，係咪咁先至呢係进入迦南地。咁然后呢去到新埃及帝国嘅时代呢就係铁器时代。咁我哋睇下呢度呢都係㗎啦，呢个南塞呢就係公元前1200年嘅。咁所以呢我哋由呢一个进入迦南嘅呢个铜器时代呢可以睇到呢係公元前1400年。咁所以呢由以色列人进入迦南有以色列人呢係去到埃及移民人口增长，后来做了奴隶，跟住呢摩西降十灾，然后再出埃及，跟住呢喺旷野漂流40年之后就进入迦南地。所以因此我哋可以找到呢以色列人出埃及进入迦南嘅时段，喺埃及时代就係呢个铜器嘅时期啦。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呢去再嚟进一步嚟找到底摩西出埃及嘅时候所见到的法老是哪一个，摩西出生的时候出世的时候是哪一个法老做王，出埃及的时候是哪一个法老做王呢？好啦，咁我哋呢嚟睇一睇呢根据公元前第二世纪的犹太历史学家亚历山大的阿塔帕纳斯的文献。咁呢就阿塔帕纳斯呢他呢写的一些东西其实都有这些教父啊 Clement 和丘西比乌是引用他的一些文献所讲的东西，所以都不是凭空乱地讲。而呢他根据他的考古和圣经，他认为摩西出生的年代呢就是法老王第13王朝的这个呢索贝克霍德普四世，就是索贝克霍特第四，就是这一位。罗大卫 David Raw 呢就根据他的文献，根据呢刚才讲到呢这一个的第四世的这个法老王呢，就在另外一份的文献一个草纸草纸文献，在意大利的都灵的。咁在都灵的这个 Turing King List， 咁当然是埃及文的啦，是埃及发现的啦，就现在摆在意大利的博物馆。咁在这里有记载到法老王的名单。咁在这个名单里面呢，他由这个13王朝的头先之前的这个王索贝克霍德普第四世啦，咁可以推算到啦，如果嗰个系摩西出世嘅法老，咁推到落去啦第40
个王呢，是叫 Dodi Moses， 就是道迪摩斯呢，就极有可能是摩西带领以色列出埃及的那位法老王。好啦，咁啊，但系咧，另外一本书啊，咁啊叫做《Unwrapping the Pharaohs: How Egyptian Archaeology Confirms the Biblical Timeline》，咁啊由呢个John Ashton同埋David Dunn写嘅呢一本揭开法老面纱嘅一本书。呢本书讲咧埃及考古学点样确定圣经时段时间表，好好睇噶啊！咁咧，佢就指出咗呢个摩西出埃及时期嘅法老咧，就唔系头先呢一个嘅亚历山大啊，呢一个嘅犹太嘅历史学家所讲嘅呢个索贝克啊，霍德普四世，系应该系佢嘅哥哥 Neferhotep 一世啊，拿霍合提一世，系呢一位，系呢一位。咁样佢理由啦吓。咁点解咧？因为咧，第一佢冇将王位传俾佢嘅仔嚟继承啊，佢俾佢个细佬做法老王。啊，点解啊？极有可能啦，佢个仔点样啊？杀长子之灾嘅时候死咗。第二咧，佢冇咗军队，佢好打噶，好叻噶，本来系有军队噶，但系咧 ，Hyksos 嚟攻打嘅时候 ，Hyksos 系咩咧？系迦南地嘅。一啲亞洲嚟嘅一啲迦南人，迦南人咧嚟攻打埃及喎，咁竟然佢唔夠佢哋打，點解啊？因為冇咗軍隊，點解講冇咗軍隊咧？點會打敗仗啊？因為全部都死咗喺紅海海底啦嘛。咁第三咧就係佢死因不明，又唔知道咧佢嘅屍體喺邊度啊？咁我哋去到哇喺埃及咧有好多嘅墳墓啊嘛，可以揾到木乃伊啊嘛，但咧佢咧就係、是。即系下落不明，咁样就可能咧死咗喺死海入边啦。但系咧，我哋咧仍然咧系有啲疑惑，有人提出疑问又点解？因为咧佢系长子，因为佢系长子嘅话咧，咁啊杀长子之灾嘅时候佢会死噶喎，系咪？咁啊佢啊两个细佬咧都做咗法老王。所以咧，如果咧，要計嘅話咧，都係可能咧，係佢嘅兩個細佬。咁所以都係翻到咧，啊呢、這個猶太歷史學家同埋呢個 David Law 都認為咧，應該啊可能係呢一位嘅。咁但係咧，我哋咧從呢一個線索咧，同呢本書咧，我哋可以發現到咧，另外一個線索咧幾有意思咧，可以揾到咧摩西出生嘅時候嘅法老係邊位，同埋。在这个尼罗河里面呢将摩西执起呢这个公主是谁呢？那我们发现呢无论呢是拿法合提一世或者呢是这个苏比啊霍达堡第四世，因为他们是兄弟的嘛。那他们的爸爸不是法老、他们前任的法老呢是呢这个的苏比霍达堡三世。但呢个索特霍德堡三世咧，唔系咧第四世嘅爸爸喎，啊，咁咧就呢一个嘅第三世咧，呢、这、一个索贝夏德堡系霍德堡咧，佢有两个女，啊，呢两个女喺度啊，大家睇下啊，呢、这、一个嘅大女同埋细女，咁啊大女咧就有一个好特别嘅名嘅，啊，叫咧伊和提布芬提，啊，佢咧好特别咧系喺埃及咧好少有咧。呢、这、一个嘅公主啊，佢有一个皇家嘅印记嘅，佢嘅两个名咧都有一啲咁样嘅印记嘅吓，系好特别嘅，即系表示咩咧？呢、这、一个嘅公主啊，系有特殊嘅地位，所以我哋相信咧，好有可能啦，呢、这、一个嘅伊和提布芬蒂咧系救出摩西嘅嗰位公主，当时咧杀呢嗰啲男婴嘅咧就系佢爸爸，佢爸爸咧。就是索贝克霍德堡啊三世，咁第四世咧嗰、那个咧就系呢一个同摩西一齐打嘅斗法嘅呢一个法老啦。嗱、啊，我哋咧传统同埋咧有好多嘅
解經的一些學者呢，他們不會同意呢剛才上面的這些發現和這些解釋的。那麼就最近的十年前呢，有一篇的論文呢，是希特羅維奇特克是一篇的論文呢，就是呢提出了這個阿曼哈特二世，阿曼哈特二世他先至是呢呢、这、一個咧《賽及記》嘅時候嘅法老，佢就寫咗呢篇論文咧，嚟咧係解釋咧呢個 Amenhotep 二世咧就係、是、摩西帶領以色列賽及嘅嗰位法老，佢提出一啲嘅歷史性，咁咧就可以咧由呢一個嘅法老去推算到啦，摩西出世嘅時候嘅法老咧就係、是、咧圖特摩斯一世 （Totemosis）， 同埋咧佢嘅女。公主呢就是很出名的呢女法老啊，赫雪蘇啊，赫雪蘇，或者呢这个很长的名字叫赫达谢普苏达啊。那么这个呢就是呢这个的阿曼哈特二世法老，那么同埋呢推算到呢就这一个的图腾一世这个法老，就是摩西出世的时候这个杀男婴的，然后呢他的女赫雪苏，这样的关系。那么这个呢就另外一些的讲法。当然呢就这里呢都有很多故事的、很精彩的故事，讲到呢这个赫雪苏、当初他将摩西在皇宫里面呢培养长大之后，那么好不舍得呢摩西离开，所以日日都希望摩西能够返回来呢，能够继承呢他法老的皇位，所以呢他是呢在这个冇人继承的情况之下呢，就做了一个很成功很出名的女法老。咁喺埃及呢就有好多赫雪苏嘅一啲嘅事迹。但无奈呢即係呢一个嘅阿曼哈特上嚟嘅时候，即係佢死咗之后呢，咁佢呢就呢做咗好多坏事，将佢嘅坟墓呢破坏啦。咁呢就呢而呢佢又係呢即係同摩西呢是的对抗的。这个呢就是一些的另外提出认为呢这个赫雪苏就是摩西的 养母，还有呢这个 Amenhotep 二世呢就是摩西所面对的那位埃及的时候的法老。好了。咁就呢其实我哋呢研究呢啲睇呢啲呢，哇真係呢越睇呢就越困惑嘅，好头痛㗎嘛。咁点解我哋就要问一个问题啦，哇咁多个王啊，你睇下呢一个嘅埃及嘅个墙上面啦，哇呢啲呢都系历代嘅埃及法老喎，到底边一个系啦，边个唔系啦。咁我哋要问一个问题，就系点解摩西唔将法老个名直接咪写喺个圣经里面，清清楚楚系讲边个法老，咪悭翻咯，唔使我哋今日咁辛苦啦。咁啊，我哋睇到咧，古代咧好多时咧，有啲咩好王，有啲咩丰功伟绩咧，要将嗰啲事情咧系要记低，佢名要记低，然后佢个像要挑刻出嚟，系咪？咪万古流芳啊嘛！咁打低咗人哋嘅，咁梗係将人嘅名同埋人全部毁灭咗佢啦，係咪呀？咁所以有人话呢、摩西唔寫法老嘅名係咪佢要报仇呀、咁但係问题呢，创世纪里面呢嗰啲嘅法老係好㗎喎、譬如约瑟㗎嗰、个法老对佢好好㗎喎、对犹太以色列好好㗎喎、唔係敌人啦、但係呢连约瑟嘅嗰个法老嘅名都冇留低喎、不是单单初一级的开始的那些法老不好的法老的名字的。我们呢根据呢埃及的传统呢，我们发现呢原来法老王、死了之后要做木乃伊。为什么、因为呢他希望呢要复活了。而呢复活呢最重要的一个条件呢就是有他的名字、有人要叫他的名字、所以呢他的木乃伊和他的名字留低咧，就系为咗将来要复活嘅。咁如果咧，你又破坏咗个坟墓，
都算啦，有名唔紧要，但如果连名都除咗嘅话咧，冇留下个名咧，就系永久嘅死亡啊！咁系咪因为咁样嘅原因，摩西唔想法老复活咧？咁样啊，咁唔系啦。摩西系相信耶和华神噶嘛，咪人复唔复活啦？嗰个权系上帝嘅手上啦。咁当然啦，即系记唔记呢个名字对以色列嚟讲系好重要嘅。咁对于埃及嚟讲咧都好重要嘅。啊，埃及你睇下，佢哋要将佢个王嘅名字全部要记低嘅，连个样子都要画低嘅，仲用木乃伊做好佢啦，保存嘅。佢好着重永生嘅。好啦，咁啊，圣经咧都系一本永生嘅书，系咪啊？咁我哋睇下摩西佢最重要嘅目的系乜嘢咧？我哋开估啦。原来咧，摩西记载五经嘅最终目的咧，就系要高举神嘅圣名、神嘅权柄同埋神嘅荣耀。嗱，睇下出埃及记十四章十八节，我在法老和他的车辆、马兵上得荣耀的时候。埃及人就知道我是耶和华了。十三节，摩西对百姓说：不要惧怕，只管站住，看耶和华今天向你们所要施行的救恩，因为你们今天所看见的埃及人，永远必永远不再看见了，唔会再看见啦。啊，其实啊，第九章十六节，我叫你存立。是特要向你显我的大能，并要使我的名传遍天下。你睇下圣经嘅目的，甚至乎我哋能够传立嘅目的，就系要宣扬上帝嘅名，系要让上帝嘅能力喺我哋嘅身上彰显为大啊！嗱，《申命记》十七章第十六节咧都讲到，将来以色列人如果要选你哋自己嘅人做王嘅时候咧。只是王不可为自己加添马匹，也不可使百姓回埃及去。点解啦？唔好翻埃及为咗要加添佢嘅马匹，因耶和华曾吩咐你们说咩啊？不可再回那条路去啊！唔可以去旧路啊！唔可以行犯罪嘅路啊！唔可以行一个咧贪爱世界嘅路啊！唔好行翻转头。所以我们看到根据这些经文，我们明白到法老的名是代表这个世界王的权势和荣耀。摩西面对法老就是好像耶稣面对撒旦一样，埃及代表这个世界，埃及的王就是法老，是代表这个世界的王就是撒旦。所以在一个属灵方面来看呢，这个是一个属灵的争战。在这个属灵的争战的情况之下，犹太人既然出了埃及的时候呢，就要跟埃及是分割的。埃及就是这个世界，就是属撒旦的黑暗的国度。所以最后的灾是黑暗灾，再加上最后一个灾就是这个的撒掌自治灾。所以黑暗、死亡是象征着这个撒旦的国度，魔鬼撒旦的国度，在这个世界就是一个黑暗和死亡。所以黑暗不见光的时候呢，都找不到名字，找不到哪一个，搞不清楚，分不清楚，不知道，只是知道呢是有一个头，有一个王的。所以呢，日后呢，所有这些自以为聪明的学者啊、专家啊，都要谦卑的在这个地下刮坟墓、刮考古、刮这个尘土，然后呢在坟墓里面呢黑蒙蒙，怎么都看不清楚，都不能够有这个明白的亮光，个个都搞不清楚到底哪个法老对哪个法老啊。当然啦，就都有好热心的啊一些的弟兄姊妹，是不是做了很多功夫。咁我哋呢呢个主一学，所以就将一啲佢哋所做出嚟嘅成果同埋啲发现咁就俾大家。但係都系呢，我哋断估可能系呢一个，可能嗰个，各有各嘅理由立论。
但是我们呢最重要的就是要相信圣经。好了，那我们今天呢就暂时讲到这里，第二节我们还有第三节呢就要讲到呢摩西他第二次出埃及，还有摩西他的身世，他的经历，到了这个整个的过红海去到这个迦南，这整个过程即是去到这个的旷野，在这些的事迹里面有些什么属灵的意义，还有跟末世的预言有关的，这个就是我们后面要讲的了。愿上帝赐福给你。